轻松学养生，快乐又健康。大家好，我是柿子酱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个话题：如何防止冬季室内污染对健康的危害。冬季呢是呼吸道疾病的高发期，为有效防止冬季室内污染对健康的危害呢，专家提出了以下5点建议。首先，每天开窗通风，次数以2到3次为宜。在室内外温度相差20度，一个80平方米的房子换气呢是需要9分钟的时间。如果室内外温差有15度，则开窗11分钟；如果对温差无法掌控呢，则开窗30分钟就足够了。开窗时间是以早上9点到11点，或者下午2点到4点为佳，因为在这2个时间段内呢，气温已经升高，沉积在大气层底部的有害气体已经散去，开窗的效果是最好的。2. 选择适合的空气净化器，经常进行室内空气净化和消毒。在流行感冒高发时期，可以用醋来净化空气，因为醋挥发在空气中呢，有杀菌的效果。3. 保持合适的室内温度。若室内外温差较大，容易造成包括流感在内的呼吸道传染疾病的感染与流行。按照国家标准，室温应控制在16到24度为宜。4. 增加空气的湿度。在干燥的环境中呢，人呼吸系统的抵抗力降低，容易引发或加重呼吸系统的疾病。冬季最适宜的室内湿度呢是在30%到60%，大家可以选用加湿器，也可以在暖气片上放一个小水盆，或者在室内养花种草，以增加室内空气的湿度。5. 对居住的环境呢要经常打扫，防止室内空气中细菌超标，尤其是密闭的写字楼、有病人的家庭、儿童房间和饲养宠物的房间，应该请专门的机构进行室内的细菌检测。